难度是有点就是提高的，题目的文字叙述比较冗长一点，然后还有就是它的诱答的选项比较多，所以像这种题目这几年也蛮多的，它就是 open 的，它没有一个正确答案，就是你要勾甲可以，但你要写出甲的答案，你要勾乙也可以，你就写出乙的答案。这种题目对同学来讲可能会稍微难一点，因为它必须要思考比较全面。OK， 目前看起来题目的难度，如果以程度好的同学来讲，应该是还 OK。好，所以在五标的变化，我们前两个顶标、前标是维持差不多。好，然后如果拿今年的题目跟去年比起来，其实是难度是有点就是提高的。好，所以大部分的同学如果是比较中后段的，应该会掉，应该分数会掉。那我们这三年比起来呢，应该是今年的题目的文字叙述比较冗长一点，然后还有就是它的容易诱答的选项，诱答的选项比较多，就是手写的部分呢，题数是比起过去来的多的，而且多蛮多的。好，那可是因为它是难度没那么高，所以就变成说这个部分呢，应该是高分群的同学都可以拿到分数才对，在37题。好，这因为是长照 2.0 计划，所以他有在规划台湾的状况。不过这一题他没有讲说是哪边，好，所以他可能也有想象的成分在。好，但应该台湾为主角来思考了。那他的37题是要同学去寻找，就是有没有哪个地方比较适合增设巷弄长照站？好，因为有些地方需要巷弄长照站的话，是要提供老人的供餐或送餐的服务。那所以我们要去考量到的是，那甲、乙、丙这三个区块，哪个区块比较适合增设？那我们要考虑到的是老人的比例，如果是偏高的地方，好，那就比较值得去增设，而不是人口数比较偏多的地方。那因为这里就是可以讨论的是乙跟丙，如果是讨论丙的话，因为丙的周围好没有太多的长照站，那丙的人数特别多。丙的人数特别多，但是因为丙的周围，它的北侧有5个长照站，它的西北侧那里有3个长照站，所以虽然说丙本身是没有长照站的，但因为距离一定的范围内，它有8个，所以在资源上来讲，丙应该是可以考虑不用增设的，好，但是乙的话呢，就有点太远。乙的话，它距离比较近的2个长照站其实都有一段距离。那因为我们现在要考虑到的是供餐跟送餐，其实是2个不同的状况。那题目它是把它合在一起的。如果说老人比例偏高的话，我们应该会是送餐居多，因为他可能行动不便，然后再加上就是没有太多的就是晚辈来照顾他。那如果是供餐的话，就是老人可能是相对比较健康，或者是他的交通比较方便，他们可以到指定的场所去吃饭。OK， 好，但是因为他现在把供餐跟送餐并在一起，那就变成有讨论的空间了。如果假设同学选乙的话，那就是从送餐的角度去思考，那你的答案就是因为距离比较远，所以你必须要增设。那如果 你站在供餐的角度来看，你应该就要选丙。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去讨论到它的资源的部分，因为这边比较多。好，所以像这种题目这几年也蛮多的，它就是 open 的，它没有一个正确答案，就是你要勾甲可以，但你要写出甲的答案。你要勾乙也可以，你就写出乙的答案。好，那就是从不同的切入角度去写。好，那这种题目对同学来讲可能会稍微难一点，因为他必须要思考比较全面。OK， 27题。好，因为27题这个题目呢，好，这个题目它其实是希望你从题干叙述里面去找到有没有符合混合文化现象的状况。那因为题干叙述里面它其实没有讲太多。他只有讲到说有一条河，它的河流的名称是用毛利语，然后它的出海口的那个海湾呢是用英语，所以代表说它在地名上，好，它在地名上是有尊重在地少数民族的语言 ，OK， 所以它不是一个殖民者外来的文化把它全部吃掉的状况，所以如果像台湾，我们有一些原住民的乡镇。在国民政府来台之后，其实是把它改成就是国民政府的好命名方式的。那这种就等于是它原住民的地名是被盖掉的。好，那当然近年来我们会有就是重新再恢复他们原本的地名的这样的做法。那纽西兰的做法值得我们去讨论，就是因为它是用尊重的并列的方式。那所以我们的27题的4个选项，我们就是要去找有没有哪一个东西它是外来的。
但是呢，它同时也保有它原本的文化。好，那目前这样看起来的话，我们觉得比较适合的答案会是 C 选项，因为阿美族接受了外来的圣经，圣经绝对不是我们本土的。可是母语的部分呢，即便它是用外来的罗马拼音之类的，但它还是让自己的母语可以呈现在这上面。好，所以在老师们讨论的结果是觉得C 选项会比较符合它题干的脉络。好，不然的话这一题其实大家的讨论非常的热络，因为它从不同的切入的角度，其实答案有很多种想象的空间。我们考虑的点是指说，你必须要有一个是外来的东西，然后呢，你还要保有一个是你本来的东西，就是你没有全部被同化。那举例来讲，像猪选项，印第安人他信仰天主教，他是直接接收了天主教，而天主教是外来的。所以你今天看猪选项的话，它的概念就是我因为被殖民统治过，所以我接受了外来的东西，但我这个外来的天主教里面，我没有看到任何属于我自己原本的东西，这样子。对，所以我们就看一下这四个选项里面有没有符合这样的叙述。那看起来是 C 选项比较符合它的叙述。对，那至于像 A， 一开始也有老师的想法是，那会不会是 A？ 可是 A 的话，你看一下它是货币，对不对？政府发行货币，然后呢，它是把原住民的图腾放上去。对，它只是放图腾而已。可是这个是象征意义比较大，因为发行货币的还是政府的单位。好，图腾你把它放进去，可是图腾不是代表它自己的东西。对，这个它不是它主导。像我们用母语来书写圣经，是指说我已经接受了圣经这件事，我信仰了这个东西，可是我还是坚持用我的母语把它写出来，而不是用西方的拼音文字来写。他是想要用自己的语言来说明这个外来的文化的东西。对，所以如果以他这样的叙述来讲，会比较符合他题干叙述里面说的那个混合文化的部分。B 选项的话，这就比较有趣了，因为越南的华人制作法式的面包来祭祖。首先华人不是越南的，他是等于是移民的后代，所以在这个部分他就已经 先存在一个中华的文化跟越南文化的一个融合。然后再来就是他接受了法国殖民之后，又有法式面包，然后又再回来祭祖。对，那这个部分的话，我们在考量上会觉得说，他就比较没有像我们题干叙述讲的，因为题干叙述讲的是毛利人用毛利语来命名这个河流，所以那就是因为毛利人本来就住这。对，那所以如果是 B 选项的话，他的文化应该就会混得更复杂。对，那我们就没有在这个部分去做选择。